潮境公园首当其冲，强风也造成这人要站很难站得稳。现场风雨的最新情况，连线给记者黄玉兰。好的，观众，快速台风来势汹汹，目前逐渐的在往北台湾靠近当中哦。而基隆首当其冲的潮境公园这边呢，可以看到除了雨势逐渐在增强，现在目前风势也是非常的强大的哦。而目前呢，因为阵风是非常的强大，现在人呢连站在这边都已经快要站不稳的状态了。而可以看到呢，这个风势之强，造成了旁边的这个浪呢不断在推进来，长浪是一波一波的涌进来哦。而这边的风势因为呢非常的强大，因此呢也造成除了呢人在这边其实根本就很难站立之外，这边的包含一些草还有一些树也都是被吹得东倒西歪的，而就连一旁呢著名的造法的造景呢也是被吹到摇摇欲坠，非常的危险哦。因为气象局也表示说，基隆这边呢东北角这边呢最强的阵风有可能达到11到12级左右，因此呢人呢是很难在这边站稳的。也请民众呢千万小心，不要外出观浪或是追风，以免发生任何的意外。以上是目前的最新情况，我们把时间交给棚内。